Radio Jungle. Audio Jungle. 原标题：确保老干部过上高品质晚年生活。观点：适应形势需要，省军区系统进一步加强和改进老干部工作，需从新的时代特点出发，不断推进观念创新、方法创新、制度创新，努力开创老干部工作的新局面。在强化组织领导上下功夫，各级党委机关要高度重视老干部工作，全面落实党和国家有关方针政策，切实把老干部工作摆上重要位置，不折不扣落实老干部政治待遇，研究解决老干部工作中的矛盾问题。在科学教育管理上下功夫，坚持抓好党的创新理论武装，充分发挥党组织功能，切实把党要管党从研制党要求落到实处，自觉接受党组织的教育管理和监督。在精准对接需求上下功夫，准确把握两高期特点规律，根据老干部的不同情况和不同需求，有意识有针对性地制定需求清单，把具体工作和老干部的实际需要有机结合起来。在优化服务保障上下功夫，坚持把老干部关注的医疗保健、住房保障等工作作为重点，推行亲情化、个性化、精细化服务保障模式，着力提升老干部生活幸福指数。链接浙江舟山军地，主动对接引进优质社会服务资源，配套完善基础设施，老干部服务保障质量水平得到稳步提升。在落实浙江省军区有关老干部服务保障工作方面，舟山警备区宁波第二离职干部休养所做了大量细致而扎实的工作。浙江省军针对每名老干部实际情况，制定了1+1+1挂钩机制，着眼满足个性需求，建立老干部生日、患病、育有困难和家庭发生重大变故的四必访制度，提供代购车票、代送邮件、代保管家门钥匙等七个代办和征求意见、发放工资、设施维修等七个上门服务，深入开展亲情化、精细化、个性化服务，定期组织文化服务、心理服务、法律服务，尽所如户，确保老干部过上高品质晚年生活。本报特约通讯员汤格平整理制图，张瑞底图制作，刘